近日，德国终于取消了对沙特的禁售令，这也意味着欧洲战机生产公司会交付剩下的48架台风战机。这件事呢，将会极大的加强沙特的空军力量。大兵不禁好奇啊，如今的沙特其军事实力在中东处于何种地位？今天大兵就比一比中东的几个大国的军力。视频开始呢，大兵先带不了解的兄弟认识一下今天事件的主角，由欧洲战机公司生产的台风战机。该战机的研发计划呢，由西德在1979年提出，后来英国、意大利、西班牙也加入了台风战机的研制计划，最终4个国家联合成立了欧洲战机生产公司。在2006年，沙特向英国购买了72架由 BAE 组装的台风战机，随后又在2018年3月和德国签订了48架台风战机的合同。然而，在2018年11月，因为沙特干预也门内战，德国暂停了对沙特的售机计划，并对沙特进行了军火禁运。直到今年哈以冲突爆发，沙特拦截了胡塞武装发射的导弹，德国才解除了禁运计划。也就是说，未来这48架台风战机交付后，沙特的手中将会有超过100架台风战机。除了台风战机，沙特空军部队还有81架狂风战机、205架 F-15SA， 总计将近300架4代飞机。其中呢，以 F-15SA 的作战能力最强，定制版的航电和冷却系统使其能够适应中东特有的炎热干燥的环境。在机动性和弹药上 ，F-15SA 也要比阵风略胜一筹。当然，仅靠着这些数据，想必兄弟们对沙特空军的实力还是没有一个清晰的认识。所以，我们接下来将其军事力量和其他2个中东军事强国伊朗和以色列做一个对比。在二战结束后，伊朗凭借着石油资源快速崛起，依靠自己独特的地缘位置，在北约和华约2个军事集团之间左右逢源，并通过进口快速地壮大了其空军力量。其空军目前总共拥有304架战机。从数量上来看，沙特和伊朗似乎不相上下，但在质量上，两者却有了些差距。伊朗目前数量最多的战机呢，为美国的 F-5， 服役时间超过了40年。作为一种在1972年服役的全用途轻型战机， F-5 战机的各项系统都已经落后于时代了，其巡航速度甚至不到1马赫。而沙特的台风战机能够以 1.5 马赫速度巡航，最高速度达 2.5 马赫，是 F-5 战机的近2倍了。目前伊朗最先进的战机应该是1990年向苏联购买的米格29，该战机各项性能与台风战机相似，在机动性上甚至要远高于台风战机，其爬升速度是台风的3倍以上。在武器系统上，米格29以超视距打击为主，机身上共有15个挂点，主要攻击手段呢为射程超过120公里的俄罗斯 R-77 空导弹。该导弹对标的是美国 AIM-120 中程空导弹，发射原理类似于巡航导弹，通过惯性制导靠近目标，再切换雷达制导精确锁敌。在防御上，米格29主要依靠的是 KH-31 反辐射导弹，该导弹射程达到110公里，能够主动通过雷达信号寻找所属的雷达，对各种陆基防空系统有着很大的威胁。虽然米格29性能优异，但碍于其设计研发时间，在电子对抗系统以及雷达航电系统上，米格29的性能是要低于作为 F-15E 改良版本的 F-15SA 的。更重要的是，伊朗的米格29仅有36架，其余大部分战机都是苏联解体之前的老物件了。在实战当中呢，面对越来越先进的防空系统，这些上古老机还能否保持战斗力，实在是让人担心。在空军力量上，能与沙特相比较的只有北方的以色列。由于常年的战争，以色列对国防力量格外重视，在购买先进战机这件事上呢，几乎是毫不吝啬。购买战机数量超过了900架，目前服役的主力战机大概在350架左右，其中装备数量最多的是洛克希德公司的 F-16， 一共有175架， F-15和 F-15I 总共是105架。这里给不了解的兄弟们提一嘴啊 ，F-15I 是 F-15E 的定制版，但以上这些呢都不是以色列空军的底牌。除了上百架的 F-15， 以色列还有39架的 F-35。作为第5代战斗机，F-35的隐身性能是其他4代机无法比拟的。
同时，其联合作战系统也让 F-35在战斗中拥有了极大的信息优势。作为中东唯一一个拥有5代机编队的国家，以色列空军的实力可见一斑。从空军力量上来看，以色列的空军战机较多，更是有 F-35这样的5代机编队，其空军实力相对其他2国来说呢，有一定的优势。然而从历史上来看，中东战争的走向往往是由陆军的实力来决定的。所以接下来大兵再来对比一下沙特、伊朗、以色列3国的地面力量。从数量上来看呢，在中东陆军人数最多的国家无疑是伊朗，拥有35万的现役部队、1500辆主战坦克、1200辆装甲运兵车、300辆自行火炮。其陆地航空队拥有45架支奴干直升机。但和空军一样，伊朗的坦克数量虽然多，但都却面临着过时的问题。与其相比的是，沙特的装备更为精良，现役人员为75000人，坦克1300多辆，其主力呢为美国的 M1A2。120毫米44倍镜的主炮解决了坦克火力不足的问题。由陶瓷和钢组成的复合装甲，面对反坦克武器也有更好的生存能力。其正面装甲等效超过了1000毫米，很难被穿甲弹从正面击穿。同时，其薄弱的侧面和履带也可以覆盖反应装甲，来提升其防护能力。除了坦克之外呢，沙特的陆军航空队也是一股不可忽视的力量。4个航空团共有47架 AH-64阿帕奇攻击直升机，187架 UH-60黑鹰多用途直升机，以及48架 CH-47支奴干，作为空中运输力量。其综合作战体系呢较为完善。与伊朗和沙特相比，以色列在地图上几乎要微不可见，但是其12万人的现役部队却几乎是沙特的2倍。除了12万人的现役部队外，以色列还有40万人的预备队，参战人数占据全国总人口的7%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以色列军队是为数不多允许女性入伍的军队，目前以色列女兵占据其作战部队的4%。与沙特和伊朗不同，以色列的装甲主力是其自研的梅卡瓦系列坦克。该坦克呢，曾经号称世界上最安全的坦克，其战利品主动防护系统能够有效拦截各种飞行武器。关于梅卡瓦坦克的细节，感兴趣的兄弟们可以看看大兵这期视频。目前看来呢，梅卡瓦坦克的性能与沙特装备的 M1坦克相似，但防御能力上梅卡瓦相对更加安全。但综合作战能力上，还是 M1坦克的适应性更强。在陆地航空队方面，以色列大约有100架直升机，如黑鹰和阿帕奇等直升机同样包括在其中。值得一提的是在无人机方面，以色列可谓是一枝独秀了，拥有多种攻击型无人机。同时，以色列也是中东唯一一个拥有完善的导弹防御体系的国家，由舰、大卫吊索以及铁穹构成的3环导弹防御系统，使其面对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拥有更强的防御能力。从陆军力量上来看，地区型冲突上，以色列可能会凭借装备优势，从而夺取先机。但如果陷入全面战争，还是沙特的综合实力最强。空军、陆军都说完了，接下来大兵再来聊聊海军吧。在海上力量上面呢，沙特和其他2个国家明显的不一样，因为它有红海和波斯湾2片领海。尤其是红海地区，由于靠近非洲，大量海盗围堵在红海入海口亚丁湾附近，伺机掠夺来往的商船。而沙特的进出口贸易呢，又极其依赖海运，因此对海军的护航能力，沙特有更高的需求。目前沙特海军现役人数在13000人左右，拥有16艘护卫舰、9艘巡逻艇、3艘扫雷舰以及2艘支援船。同时，海军航空队还有54架反潜直升机，其中10架呢为 SH-60海鹰。和海盗斗智斗勇的沙特不同，以色列海军的编制呢更为现代化，包含了护卫舰、驱逐舰、潜艇，甚至还有一支神秘的海军陆战队。其中最大的是萨尔5级导弹护卫舰，排水量1900吨，舰上设有16个地空导弹发射平台，可以发射以色列的加布里埃尔反舰导弹，40个铁穹防御单元，甚至还有个直升机停机坪，用于起降海鹰直升机。目前以色列共有4艘萨尔5级导弹护卫舰。最后我们再来说伊朗。相比于空军和陆军，伊朗明显更愿意在海军上花钱，甚至还造出了一艘航母级战舰。这里兄弟们先别激动，航母级战舰它并不是真正的航母而是伊朗对一艘货轮进行的改造。
在2021年，伊朗通过对一艘名为马克兰的10万吨级油轮进行了军事化改造，清空了甲板，并安装了一些防空设施，随后就变成了一艘直升机航母，最多可以容纳7架直升机同时起降。虽然其号称直升机航母，不过呢，并不具备作为舰队期间的能力。毕竟其防空系统、电子通讯设施以及防护能力完全不能和真正的航母相比。大兵认为该舰更接近于海上移动直升机平台。除了马克兰号呢，伊朗最大的军舰为木骑级护卫舰，排水量为1500吨，拥有4个防空导弹发射器和2个鱼雷发射器，作战能力相比于以色列的萨尔5级呢，相对比较落后。目前伊朗共有4艘木骑级护卫舰，除此之外呢，还有3艘1000吨级护卫舰。在水下力量上，伊朗有3艘苏联时期的洛基级潜艇，这3艘潜艇是1988年伊朗花了7.8亿从苏联手里买的。目前2艘呢正在接受改造，只有舷号为901的塔雷克号潜艇处于服役状态。塔雷克号潜艇排水量为3076吨，潜航速度为17公里每小时。在2019年，伊朗媒体声称塔雷格号已经具有了潜射巡航导弹的能力，不过伊朗官方呢并没有透露其他有关消息。从海军力量上来看，目前呢是以色列先进驱逐舰较多，但其活动区域呢在地中海一带。在波斯湾内呢，伊朗海军凭借数量优势占据着领先地位。综合海陆空力量，我们不难发现中东3个军事力量大国各有侧重点，能够在一定程度上相互制约，但这种结构呢相当的不稳定。如果局势发生变化，那么在空中力量中具有优势的以色列可能会在战争中占取先机。兄弟们对此有什么想法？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兵讨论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是大兵，我们下期再见。